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大海。这个房子呢，是我前几年花3000块钱买的。这个院呢，有200多平方。今年5、6月份的时候啊，我在那个边上呢，准备接一个房子。因为我想花10000多块钱买一台二手的小货车。我家乡这个地方啊，山上产量最大的东西呢，就是野生松子儿。我买个货车呢，就是为了上山拉松子儿，就是收点松子儿，然后回到家乡，回到这个家里以后呢，然后给它卖了。但是吧，今年一个事儿接一个事儿的哈。第一个事儿呢，就是孩子高考耽误一段时间，完了第二个事儿呢，等我回来的时候呢，我家乡这个地方，又着森林大火，完了又烧了有半个月，所以说是现在山上，他上山去采松子儿的人他也少了，收购的价格呢，完了每天都波动，完了我也感觉今年不太把握，有可能就要赔了。完了，这个房子呢已经建了一半了，所以说我今天还得把这个房子继续给它修完。前两天我回来的时候，院里面全是草，完了我又找人，要点这个木料，然后给它钉上了。今天呢，我用这个塑料布啊，给它全部蒙上。为啥用塑料布呢？因为我家乡这个地方啊，一年冷8个月，用塑料布蒙上以后呢，它外面是挡风，里面呢再用保温板给它镶上，它是防寒。这么的就可以了。现在开始干活。这个塑料布，它的宽度是6米，长度是15米。我一共花了39块钱，正好这个用这个塑料布啊，把整个这一个棚子呢全部给它套上，然后呢外面再钉铁皮，我先给它套上。这塑料布啊，它都是桶型。还得拿剪子给它搅开。大家看看啊，这个房盖呢，塑料布已经全铺完了。一会儿啊，我还得最后把那边还得全封死。这个塑料布啊，要我全压在这个木屑的里面，这样的吧还能挡风，它不往里进风。现在呢，把这个铁皮再扣在上面，完了再下去让大家看看外面啥样的啊，周边的一圈。大家看看吧，塑料布呢外围这一圈已经全部都镶上了，看见了吧？但是还有个隐患呢，看那塑料布这底下了吧，为它多留出一块是啥意思呢？我拿锹把这个土给它往下使劲挖挖，把这个塑料布给它埋在地下，它就不往里再透风了。完了之后，一会儿那个铁皮也给它埋在地下，铁皮安上了以后再给它一埋，这回就可以了。这个塑料布啊，一共花了30多块钱嘛，买的严丝合缝，整整好好，一点不带缺的。我现在发现我这个计算能力是相当的厉害了。这是我家小孩来帮我干活来了。看看，现在外面正在下雨呢，铁皮已经拉回来了啊！现在是晚上8:40，马上卸车啊。哎，慢点，师傅，这玩意儿一划破了，就立仗到这儿吧。哎，那个哥们儿，哥已经走了。让大家看看啊，铁皮已经拉回来了，一共是19张，现在呢已经放在我家这个后园子里了。因为外面在下雨嘛。明天早上起来以后，等雨停了，我就给它拉过去，然后给它安装上就行了。大家早上好，现在已经是第二天了。昨天晚上下了一宿的雨啊，我现在把这铁皮呢，给它拉过去，完了今天开始干活。铁皮呢已经给拉过来了，一会儿就开工了啊。跟大家算算的成本，完了最后吧，我再详细算一下，这个铁皮呢一共是花了609，完了收了600，昨天的运输费花60，现在目前为止一共是花了六百六，
19张铁皮，大家说贵还是便宜？长度是2米。已经全部干完了，这个是房盖铺完了，上面整的吧有点木屑，到时候下雨一冲就下去了。这是侧面，哎呀，全部处理完了。起来，我看看，别整一身土，看看吧。再上屋里看看啊，这是外面。看看吧，这是屋里。塑料布已经全部都，里面全是一层塑料布。看看这塑料布，塑料布铁皮，完了里面呢安上保温板。完了还得挂一层塑料布就行了。哎呀，从早上起来就吃一顿饭，现在是几点了？4:20了，下午，我得抓紧干活去了啊。我开始给大家邮货了啊。这个松仁呢，都是我家乡今年的新松仁，这个一盒呢都是熟的，上面有个盖儿，一打开以后呢直接吃就行了。这个松仁呢，它是原味的。是无蔗糖无盐原汁原味放入烤箱里给烤熟的，就跟瓜子似的，把瓜子皮扒完了以后放入烤箱里给烤熟的是一样的。听听声音它多脆实，今年的新松仁啊。大家就是有想要这个松仁的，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然后下单就行了。我现在开始邮货了，要是找不着链接呢，就是点击视频的主页，然后点击店铺或者点击小黄车然后下单就可以了。我先干活了啊，把昨晚后台下单的松仁给大家全邮走。这个客户呢要了8盒野生松仁，完了还有1斤花束绒，花束绒给他包好了。完了这个是野生蓝莓果干，这个他跟我说了要我给他放几个他尝尝，这是我送给他的哈，让他尝一尝。现在给它包上，我家小孩开始包这个8盒松仁，还有1斤花束绒了。现在去快递送货，所有的货呢已经抬屋来了啊，一会儿大家发走了。200，要平均250件。大家看看，前面是采松子的回来了，这采几袋啊？采了3袋啊，3000多块呀、啊。货呢给大家已经送到快递了啊，但是今天晚上呢我得请一个女朋友吃饭，现在上饭店。那个我们已经到饭店了啊，刚才大家下的单子呢现在正在发货呢。完了今天请一个朋友就是他，大家有认识的吗？有点不好意思。现在是晚上9:30呢，我到家了。哎呀，终于回来了。大家看看，跟今天干一件活，这俩袜子已经全部都开了。所有的货呀给大家全发走了，刚才快递呢把那个单子都给我发来了，然后大家注意查收吧。因为今天晚上吧请朋友吃饭，刚才呢特意回来一趟，把车放在家了，然后那个饭店就在我家那个门口，吃完饭我就一溜达回来了。行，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啊，然后咱们明天再见。